那学了一辅语句，我们还要再学另外一种条件分支结构，叫做 switch 语句。有时候我们写 if else 语句，那个 else if 可能情况会太多，比如说else if 某五等于一，某五等于二，某五等于三之类的，对吧？你要写一堆 else if 很讨厌，写起来不方便。而且在上面这个程序里面，我们看这些条件里面都用到了 n 模五，那 n 模五这个东西就会被多次计算，也是一种浪费。那怎么样避免这种不便和浪费呢？所以 C 加加就提供了 switch 语句啊，switch 语句是这么写的啊，它是 switch 啊，这里边跟一个表达式，这个表达式呢，它的值啊必须是整数类型的，就是说它可以是 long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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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int char short 都可以，必须是整数类型的啊。那下面就是 case 一大堆的 case 完了一个 default，那对于每一个 case，它首先这里是一个常量表达式啊，这里面不能够这个算出来的值是根据某个变量的值而不同的，这个表达式必须是常量表达式啊。那这个常量表达式它的值也必须是整数类型的常量。那比如说 case 常量表达式一，然后对应语句组一，然后是 break，这代表什么意思呢？就是如果上面 switch 这里的表达式的值，它等于你这块常量表达式一的值，那么就会执行语句组一。执行完语句组一以后，会执行 break。执行 break 的意思就是，嘣，跳出来了，就到后面去了。这剩下的东西就都不会被执行了。好，那如果这表达式的值这块这个表达式的值，它不等于常量表达式一，那怎么办呢？那语句组一当然就不会被执行。这时候就要接着去判断这个表达式的值是不是等于这块的常量表达式二。如果等于常量表达式二，就执行语句组二，然后又执行了 break 啊，然后就嘣跳出来了，后面也都没用了。就这样，那如果前面如果这块 switch 这个表达式的值，它不等于前面任何一个常量表达式，那怎么办呢？那就会跑到 default 这里来啊。那首先所有的表达式都会被计算一遍，都不相等，对吧？然后就会跑到 default 这里来执行语句组 n 加一啊。这就是 switch 语句它的结构。那实际上你也可以没有 default 语句，那也没有关系。那没有 default 语句的话，如果这个 switch 这个表达式的值不等于前面所有的常量表达式的话，那等于这个 switch 语句就什么都不干，就结束了。那我们看一下 switch 语句的这个用法啊，这里有个例题，就让你写一个程序，接收一个整数作为输入啊。这个整数，合法的输入是从1到7。如果输入1，你就输出 Monday；输入2，你就输出这个 Tuesday；输入7就输出 Sunday，这样输入其他数就输出一个 illegal 啊，很简单。那我们可以用 switch 语句来做这个事儿。首先，我们用一个 n 用来存放读入的数，我们 scanf 哎把 n 读进来了，然后我们就 switch n，这 n 是一个整数类型的表达式，没错，对吧？我们看看 n 的值，case 一，就如果 n 的值是一啊，那我们就 printf Monday，然后 break 就出去了，对吧？那如果 n 的值不是一，我们看它是不是二，如果是二，我们就 printf Tuesday 就出去了，是吧？啊，就这样，一大堆的 case 语句，一直到这个 case 七，要 printf Sunday。如果前面都不是，那就 default 就 print illegal，就是非法，很容易。那关于这个 switch 语句，我们要强调一点啊，就是这个 switch 语句它在进入某个 case 的分支以后啊，它会一直往下执行，执行到什么时候才跳出来呢？它会一直执行到第一个碰到的这个 break，那即便这个 break 它不是在刚才那个 case 分支里面，它是在后面的这个 case 分支里面。那只要前面没有碰到 break，它就会一直执行到碰到 break 或者碰到 switch 末尾的这个括号为止，甚至 default 也会被执行啊。这说起来有点复杂，我们看具体的例子就能够明白了啊。看这段程序，在这里呢，case 0这块有个 break，但是呢，case 1这块没有 break，case 2根本就什么都没有，然后 case 3呢，这个 printf 然后有 break。好，那现在这个程序运行起来，如果你输入一个一，销毁车，好，那不是 switch n 模六，对吧？n 是值，n 的值是多少？n 的值是一，n 模六是多少呢？n 模六的值当然是一，对吧？那这时候按理说就会走到这个分支，就 case 一，那它肯定会 printf case 一，也就会输出 case 一，这个是没问题的，对吧？问题是这个 printf 语句后面没有 break，没有 break 的话，那么这个程序就会接着往下走。啊，要一直走到它碰到 break，或者是甚至一直通到最后的这个划括号，只要没碰到 break，它就一直往下。那现在你这块执行完 printf
case 一以后没有 break， 那程序就接着往下，接着往下就会执行了 case 223 printf case 223，于是就输出了这条语句，然后在这里碰到 break 啊，这时候才出去，啊，就是这样的情况。那好，那如果这个程序运行的时候你输入一个2敲回车，程序怎么执行呢？那 case 1这块肯定不会执行，对吧？然后啊碰到了 case 2，那 case 2这里呢，这个分支好像什么都没有，什么都没有也没有 break， 那么程序就会接着往下，接着往下就会走到了 printf case 223，所以就输出 case 223，然后碰到了 break 啊，碰到了 break 就出去了，就没了，是吧？就是这么个情况。那如果你这个程序输入的结果，程序运行起来你输出一个3的话，那会怎么样呢？n 模6就等于3嘛， n 模6等于3就走 case 3，那就是 printf case 223 break， 那就输出一个 case 223， 就这样啊。所以要注意了，我们写 switch 语句的时候，这个 break 是不能够漏掉的，除非你想要让两个 case 都执行相同的东西，像这个，比如说你想让不管这个 n 模6是2和3，2或者3我们都执行相同的东西，那我就可以把 case 2 case 3写在一块，然后他们共同要执行的代码写在后面啊，这就是 switch 语句需要注意的地方。学会程序和算法，走遍天下都不怕。我现在是在张掖的冰沟丹霞景区，一个特别漂亮的地方啊。那么接下来我们要学习的就是循环结构。